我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。这万事万物总是有因才有果。我在见到这块玉佩之前，又怎么可能先梦到它呢？你干什么？是你们要干什么？妖后陆渊，陆皇后谋害贤相，架空皇权，生活奢靡，蛀空国库。纵观她这一生所为，确实担得起妖后这个称呼。小姐，还有1个时辰了。今日上寺有人中毒，传令下去，全城宵禁。宵禁？是。你们要干什么？皇后下令全城宵禁，现在城里空空如也。